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父母疼囝长流水，囝疼父母树尾风。父母疼惜囝儿是岁，就好亲像流水，日日夜夜拢袂停。若做人是岁的，会去想着爱加关心父母，就敢若树尾的风，有时有，有时无。是安怎两边会差遐多咧？这句俗语主要是要提醒咱做是岁的，爱加关心父母，毋通讲出门就敢若phàng-kìⁿ，久久拢无得sio-chioh-mn，想看父母是安怎甲咱捏大汉，等大汉了后，嘛爱好好来照顾因，友好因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